我来到这个世界就是为了体验财富，享受所有美好事物。对此，我深信不疑。我热爱金钱，金钱也眷顾我。我就是财富的磁石。赚钱对我来说轻而易举，赚钱对我来说毫不费力，赚钱带给我无限快乐。全世界的财富都在向我汇聚，金钱如潮水般向我涌来，我的财富与日俱增。我在创造财富中不断成长，在成就自己的同时帮助他人，用财富回馈社会。每个机会都是财富在向我招手，我总能精准识别并牢牢把握。我内心坚定地相信，我与财富之间心有灵犀，他懂我的追求，我知他的轨迹。我用积极心态面对每个财务挑战，因为我知道这是财富在考验我，为了给我更丰厚的回报。我就是这样一个受财富青睐，也懂得运用财富的人，在金钱的海洋中自由徜徉，不断创造属于自己的财富传奇。每天聆听一遍，打破对金钱的固有认知，持续21天，你将亲眼看到奇迹降临。